耶！为大家推荐，下班就可以出发，从基隆港坐到石原岛的邮轮行程。比较像渡轮交通船啦，等于是呢，只要礼拜五可以请假的话，今天礼拜四出发，礼拜四晚上嘛，对，5玩一整天，6玩一整天，礼拜天也玩一整天到日落，然后再上船回家。礼拜一早上8点就到港口了，你还可以，你可以来得及去上班。没错，带大家一起去看看牙医妈妈路8重山玩渡轮到底是怎么回事，然后跟大家推荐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到船了耶，好棒哦！接近8点，开始有报到的人潮了，可以上去了。对，从那个地方。OK， 好，谢谢。好，谢谢。出发喽！接下来要过安检。通关很简单呢。对，而且跟机场一样。没错，竟然是快速通关，直接扫护照就可以了。但比较特别的是，你是自己拖着行李过来。对，好可爱。哦，这里有免税店。哦，也是深恒昌的哎。不错的是这边倒还有一点冷气了哈。对，然后还算凉。是啊，而且这个桥蛮漂亮的，一个灯的感觉。哦，是有手扶梯的哦。哦，好，小心哦。你可以吗？可以。Hello， Thank you。OK。然后呢？然后我们要 check in 吗？看起来这是饭店大厅的感觉。哦 ，OK。然后我们要来，应该是要 check in。check in， 然后就是等于拿房卡这样。对，那很快门口就会塞住喽。早餐时间是6点到7点半，是日本时间哦。好。饮料在船上要吃完，不要带下船。楼上是吗？好，来哦。很快就到了我们205号房了。最重要要注意的就是他们只有楼梯哦，所以行李，但是他们人蛮好，他们就帮我们搬楼梯上来这样。Deluxe Suite Room。讲，哇，看到对面有另外一艘船哎。哦。而且窗户蛮大的。没有阳台。嘿。然后这里有一个小冰箱。小柜子什么都没有，附2罐水，一个小桌子，上层是放救生衣，然后这边有个简单的衣柜，那也就是个晚上而已了哈。对，先生当比例尺啊哈。来，这是淋浴间。OK。这边有 soap， 所以不用自己带 soap， 然后那个有牙刷跟牙膏，就简单的吹风机，干算有分开，对，真的是有点历史痕迹哈。但它就是干净。欢迎光临。刚刚那个免税店可以先买。很多深恒昌那个，对，这个是没有开的便利商店。Coming soon。如果你需要的话，去梦咖啡厅买。梦咖啡10点才开。10点了。OK。太太，你在干嘛？这里看得到通铺里面哎，但是我猜他们应该关起来吧。70的15人的，15人房。我知道他们是哪里了啊？他们有一个行李箱柜子在外面，我刚好看到，就是刚刚那个702号房，因为他们那个是通铺嘛，行李的地方就比较不容易放，他们就有给他们1人1格的行李柜。只有他们可以放这里。702号房。对，701有另外一个。对。OK， 可以。Thank you。所以这边就是这个。他们有专属的置物柜，然后他说跟大厅拿钥匙就可以，非常特别的体验。你看我们是2楼的前面，对不对？我们这一层走到底就是 lounge。咚咚。这里面有点温暖哦。麦香奶茶、红茶、绿茶，这够注意。只有lounge这边有 WiFi， 对不对？好像是哦。对，然后但是要出海20海里之后才会有。他之前是走釜山。对，所以连日本的书留在这边。哇，摄影书哎，好帅哦 ！Oh my goodness！
超酷的。国语词典好可爱。日本。对。船上有设置吸烟区。吸烟区。601。他们有枕头。对。觉得蛮凉爽。然后这边有个卡拉 OK， 他们说，因为才刚开始，他们还没有准备好，不然呢，你是在这边熬夜唱歌的，我想。没有，就是另外一个通道，男女澡堂，8点到半夜12点打开。就跟日式的那个澡堂非常像，就是有一个地方可以梳妆，然后也是坐下来洗澡，然后最酷的是它有一个泡汤的地方，热池，然后就是可以看着外面。露天呢？当然没有，就是里面，但是可以像船的那窗户，然后就往外看。真的、哦，所以我现在去外面可以打招呼。理论上是可以，但是那边是看海啦。哦，很可爱。然后这边是女生厕所，洗手台，还蛮漂亮的。其实，厕所长这样子，我刚好上了一下，我觉得还蛮神奇的。它就很像平常厕所，然后只是说门偶尔会因为船在晃的时候，它是会稍微动一下。门不关起来的话，就可能。哦，你看这边上面是写韩文的。超可爱的。我们遇到其他创作的朋友，他们这次住在家庭套房里面。让我们欢迎自我介绍。我是 Daniel， 我是阿旭，我是安生。另外一位安怎么那么瘦啊？比较像邱泽的安生。那我是这样。他刚说了比较像安生的邱泽。我要脱鞋吗？上还没有。好，那我就不脱了，在底下就好。哦，哎，你们这房间很不错。你们也是有自己的浴室啊，对不对？独立的卫浴。哦。对。他们这叫 family room。4个榻米的。哦，不错哎。该有的容量备品都有。不错，很好滚哎，赞。他有给你们水吗？没有。哎，你们也没有对。我们有2罐水。还是我们要跟他叫，因为我刚刚在想说他没有。好酷，我要走这个楼梯。很复古哎。超多人的，我直接收他们音就好了。那你可以自己带上来，对自己带上来就不用。所以这边有的就不要再带上来了哈。没错。饮品、轻食、特调、苏打、鸡块、牛奥良、泡面多少钱？我就在那边买这样，然后帮你泡。对，矿泉水40块。然后调酒吗？有啊，黑糖可乐300块，果茶、酒精饮料、飓风葡萄美酒，对，250、300块这样。时间充裕一点的话，我觉得自己带宵夜上来是不错的。对啊，我们去买盐酥鸡，然后带啤酒，对不对？对，然后买一点冰块。这里就是救急啦，就是你忘记或者你这来的路上很赶，那你下班之后就是来不及。这里没问题哦，还是有东西可以吃。我觉得他们人超多的，冷气蛮强的，我觉得很赞。我觉得在这艘船上的感觉真的跟以往很不一样。游轮跟渡轮的不同，对，就是一种，这反而有一种我要出海工作的感觉。但是夜景很美哦。对，港都。而且我觉得船在晚上看起来特别漂亮，因为它有那些灯饰啊。对。然后跟着港边的夜景。1人1张这个，然后这个是。那个携带的东西申报单，申报单对啊，如果是一家人的话，可以写1张就好了。好，啊，如果朋友的话，我们还建议分开写了。各位同学，石原岛是没有办法使用 Visit Japan 的 QR code 的，所以用纸本的。然后就是一家人可以填1张入境申请单。好，申报单，入境申报单。记得有空就再写一下。好。Every sunrise feels like gold. Another story to be told. These are the days we'll remember, the moments we'll treasure. Oh, could this get any better? See the Good morning.
Morning，去领早餐了，领早餐。早安早早安。安，你要火腿蛋起司还是奶油起司？各一个。好，谢谢。饮料的话帮我任选。好，食物不能带进日本，了解。好要试完，OK。好，那我们上去梦咖啡那边。大哥，我是 Daniel，然后 OK，我做旅游的，我做 Daniel 出来玩。所以榻榻米怎么样？那个垫子是还不错啦，然后但是它的枕头有点软，然后而且我们房间很闷。知道它的空调是从天花板调？对，我已经把它调到最开了，它还是没有风。真的、哦，都跑它来我们这里了吗？它的风超弱，然后我们就很热，然后我就还要开电风扇，但电风扇又很吵，我怕吵到其他人。你到底有没有睡着？就是一直在半梦半醒哦真的哦状况，就是很浅，就是只要一个翻身什么的，我就会听到这样子。但至少没有错过日出啊。没有错过，很棒。好哦，没错那可以去那边看日出。哎呦，我们遇到一个睡得蛮好的人。我觉得我睡得还不错，但是也是睡睡醒醒，睡睡醒醒。你有吃晕船药吗？我有吃晕船药，我更怕的是那个上下晃动。这两种，一种是浪造成的，对一种是船体本身的震动。所以让我觉得很像是我在妈妈肚子里面那个摇晃的感觉。宝宝睡，太扯了。真的。所以每个人的感受都不太一样。所以你感受是什么？我感受是我睡得好，然后冷气很不错，如果大家想要知道如何在石原岛骑脚踏车。自骑，是不是？啊，环岛一圈。对明天美琪太太也会加入我们，欢迎可以期待我们。要 check out 咯，没错，跟游轮很不一样哦。对，要自己把行李拿去。没有啊，游轮下船完还会再回来，然哦，我后懂你意思，就是对啊你还可以回船上睡觉。对，但是我们就直接到石原岛，然后就在石原岛过3天。没错，他们人蛮好的哦，会帮我们拿行李，不然这边真的是没有电梯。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嗨，你好，现在把这个钥匙跟 pass 给你们，好，然后说有一张通知要先这，边，对对对，就是有可能船的时间会改是吗？对，有可能，因为台风目前的速度是有增快，然后呢路径有比较西偏一点，所以靠石也比较近。那为了安全的话，我们基本上在明天晚上的8点，在公司的 website 会提供一个 announce，是在首页，好，不管它改什么时候，我们都会在上面注明的很清楚。了解你们礼拜6帮我们看一下。好的晚上8点我们更新。好，感谢。不好意思，不会不会，谢谢你们辛苦了哦，还帮我们靠边的样子，要推我们，好可爱哦。推推推推，阿呀，阿西，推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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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推，还在推。哦，还有一个 water cannon， 上面还有一个。好可爱哦，大家。然后网络上在订的时候呢，有些租车公司说他没有办法进来，有些租车公司说他们可以来这边接你们，都不一样，所以大家问清楚。你还好吗？我靠，你有撞到头吗？你好，我已经有拍到最正的线，小心小心。红色的那个线，哦，真的哦。哦，我反到，天哪！身为最喜欢招手的邮轮乘客，有没有很开心？有，他们很认真呢，真的。热烈欢迎我们。没错，还有打鼓，太可爱了，好感动哦。他要把我们拉过去了耶，这么细的绳，应该有更粗的绳子吧？这条只是先 Let's trek across bicycle road. 哦，过去了过去 Riding 了 and，go where nobody knows. 哎，Call the dungeon or over the sea. 不哎， Catching waves, feel the flow and be free. Any good, any creeper will be our 下 core. 船喽。对，刚刚等了一下，就是就是他有检疫之类的，然后现在就是我们也等了一下，因为我们想说要消化前面的人潮，然后我们现在决定可以下班了。哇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辛苦了，谢谢 Thank 谢 you, 谢 Thank you。立刻打开礼物，导览吗？贴纸，风格剪贴纸。告诉你可以去哪里玩，石原岛的地图，哦，石原岛要吃什么。 I'm sorry you're not the one I want, but my heart is a compass. 礼拜天见 You'll always be ，Ishigaki Port International Terminal。 so bad. You'd
never do that. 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新的地方，对，还可以闻到那个建筑物新的味道。外墙是清水模是吗？有像 Shuttle bus Shuttle bus， 哇，好长。 200日币，200yen。刚刚有一半就马上过去接后面的人的，蛮快的。他说呢，这个巴士是会配合船下船的时间密集的开车。OK，Thank you。好，往左边，我们领车的地方就在斜对面。哈啦，耶！我觉得我们这租车超赞的。是啊。对啊，就是下了巴士，然后走过来大概3分钟。不用1分钟，而且他们沟通用 LINE 都还算简单，是英文、日文都可以。3天好像18000块日币，没错。而且我觉得我们选了一个蛮好的服务，就是1500块，他就可以把车子留在这里，然后无人交车。哎呦，是的，虽然我们行程有点 delay 了哈，看一下这台是 Honda 的黄牌 K Car， 好可爱啊！对啊，他有帮我们洗车哎，它叫 Life。我们看一下它的 trunk， 那个很 peach 的颜色。哎，可以放行李哦，3个行李箱是绝对没有问题的，还可以堆上去哦，所以我觉得我们带6个来是没问题的。好，你看地板还有空间，这是自备架吗？好可爱啊！期待一下我们石原岛的旅行吧！耶！ I'm sorry you're not the one I want. My heart is a compass, and she'll always be mine. She hurt me so bad, you'd never do that. I wish I could see the way you saw me. But every time I look at you, I still see more. 要至梦咖啡的旅客，请您由室内通道至梦咖啡厅。谢谢大家的配合。他说风向不好，所以甲板全部关闭，我们连甲板都不能上去，就只能在室内的空间里面。天哪！走的时候还是要小心。当然，他没有演戏哦，他是真的是刚好就是需要扶这个。没有，因为我就是在晃啊，所以我一定要抓着，我比较不会担心。Starlink， 然后我们刚刚测速结果3.8跟6.9。其实我真的蛮喜欢搭船的，很疗愈哎，而且我之后一定还会再坐着烧船，我很喜欢。但是你觉得可能的缺点是什么？我觉得有的人就怕晕，像你完全就是连吃药都不用吃都没事，但我自己就是吞了一颗晕船药，那也觉得 OK。应该是说每个人对于晕同一种浪，每一个人的反应都不一样。也是没错。第二个我觉得可能就是价格，那我觉得这个价钱，如果我们2个人或者4个人有那种就是有自己卫浴的房间，我觉得都还蛮不错的。一家4口可以体验的话，网络上有些人是说啊，如果睡大通铺啦，然后还要再跟别人睡在一起很靠近，因为你不喜欢跟陌生人，或是你觉得你的旅伴，你不想跟你的旅伴睡这么近。但如果你看哦，一群小朋友15个人，他们就是要去毕业旅行，就要去郊游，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玩的体验。对我如果是我年纪很轻的时候，那你就觉得蛮好玩的。对啊。反正你觉得贵，这当然就是这艘船对你来说这是个缺点嘛。那我还是很推荐大家来坐这船，而且我觉得石原岛真的超漂亮的。我们还有一集就是介绍石原岛的部分，大家也要记得去看。我是梅西太太，我是汤先生，下次见，拜拜。会不会觉得说这个首航已经晚抵达了，然后这个返程时间又提早，会不会觉得很可惜？有点可惜，因为就是本来要买东西的嘛，如果坐渡轮的话，想说可以带一点东西回去，但是没有办法。但是我觉得安全最重要啊，就是能安全来这边，安全回去是最好的。对。那2位怎么看？就是这个返程跟回程的时间都特别的早。我觉得应该是故意让我们想要再来吧，因为来了之后发现真的是很棒的一个地方，一个没有被开发、没有被过度开发的一个珍宝。那很希望能够再回来。了解。那先生怎么看呢？
再看下一次是什么时候，时间不够啊，不够买啊。对，所以我觉得可能更多可以去体验到岛上不同的一些在地化玩乐的地方、吃的东西，但这次时间真的很不够，所以希望下一次可以待久一点。